我才不喜欢。丑剧了哈。据说三花猫和玳瑁猫是猫界刘亦菲和迪丽热巴，而人类眼里仙气飘飘的布偶猫，居然是猫眼里的油腻大叔。对母猫来说，它们眼中的肖战、王一博是自带双下巴、身材健硕、毛色丰富的大脸猫。这大体格肯定能保护我。其次，尿味要重，尿液里氨基酸味越重，代表肉吃的越多，捕猎能力那肯定不在话下。毛发干净柔顺也是身心健康的表现，所以不难理解猫咪被剃毛后会自闭了，老婆都难找。还有这些猫界颜值对照图，快看看你家猫是猫眼里的俊男靓女吗？